清澈的爱，只为中国。这是最深沉的、最持久的儿女的深情，在一笔一画的深情刻画里，在连绵无限的赤诚巡护里，在岛就是国的坚毅驻守里，我们的最后在寸土不让的赤胆忠诚里，一起加油！在同心抗疫的守望相助里，在舍身为国的使命担当里，在刻骨铭心的撤侨救援里，在奥运赛场的拼搏进取里，在逐梦太空的漫漫征途里，爱国是热泪盈眶，是硬核力量，是发热发光。拳拳赤子心，殷殷家国情。